5000块钱。对面当自助餐随便吃。谁请客啊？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要多少才可以娶起你啊，宝宝？每个人带我吃饱就行啊。这还不简单，走。看看今天能吃饱吗？您这边是那个美式烤肉吗？对，是的，是的。哇，吃这么好。人均一般多少钱？女孩子大概200块钱，男孩子大概400块钱左右吧。那我跟您商量个事情，我们2位5000块钱能不能对面当自助餐随便吃？5000块钱肯定吃不完，2位我估计1000块钱应该差不多了。1000块少了点吧？那直接这样吧，5000块钱随便我们俩吃，行不行？可以，肯定吃不到。看你们俩看可能都没我能吃吧。女士优先啊。恐龙骨直接给我3根嘛。3根是2个人的吗？没有，2份。确定能吃完啊？我一个2000块钱本，好吧？今天是盘你还是盘老板？这不得上2课？来，哇塞！我不信你们俩能吃完，一般2根吃1根。我们俩是6班的。别吓人吗？行，你看着啊，你这个是迷你版，我这个是 Plus 版，压力我最大。干杯！干杯！认真起手，对着肉肉发起进攻。美式烤肉可是他的最爱，一口下去，满足感拉满。交给一盛一场，小峰也来点，这才是吃烤肉的正确打开方式。酱料与烤肉完美融合，屏幕前的谁在流口水？整体端就完美，享受2字体现的淋漓尽致，都吃成了小花猫模样。别那么野蛮。小肥蒜必不可少，直接骨肉分离了。料汁很对胃口，交杯。这2人如同野兽附体，吃肉和喝水似的，给姐姐看笑了。大哥直接懵逼，盖个小杯，荤素搭配，战斗力直接翻倍。换个口味，新蘸料毫无违和感啊。肉再一点变少，投喂一根小黄瓜，又是属于他的肉狂欢，一口一口停不下来，紫苹果清口。最后一点必须好好享受，进度条不对劲，香的他都直摇头。大哥好气！老板还没饱哎。啊？没饱。有的还是有，能吃吗？你们确定？看牙缝都没塞满。恐龙骨、牛尾还有战斧牛排都还有。牛尾来2根。哎，老板还没完。牛尾还不够啊？再来2个牛腿。再来2个牛腿。那还堵不堵啊？来，很足的这个分量。这牛尾干呀，成了他们俩干饭的标志。哇，你不得慢点说，让人跟抢。牛尾是今天特邀嘉宾，这满嘴爆油，好香哦！小搭配整上，吃又不吃蒜。下一句你们接上，求大哥心里面去。看这肉，吃起来也特别的嫩滑，酱料从不缺席，吸溜一下就自动进嘴。没想到牛尾也能如此美味，还好这玩意儿不吃小孩。DIY 小能手异地登陆，这搭配真是绝子了。来，宝宝，给小峰也整一个，深渊飓风，投喂小峰呢。牛尾上全是精华，势必要把肉全部清除。救我！烟熏牛腿登场，感觉我这比你大。我感觉你的比较好吃。迅雷不及掩耳之势，不甘示弱。适配度100%，烟熏味非常带劲，再搞点美乃滋，来个混搭，直接就是一个甜咸搭配，越吃越对味了，把谁家小孩馋哭了。酒准备好没？大哥也是性情中人，饭吃起来。疯狂胃蒜时刻。不要贪杯呀！再点啊，我能自助。老板，还没吃吧？还有啥？还有牛仔骨。人家全没了。直接给你清空嘛。清空啊！我们吃回本了吗？回本了。我也没想到这么能吃。我以为我做人头的是吧？对呀。那我再去给你买一瓶。又紧接而至。我老板都不敢出来了。老板被你吃怕了。你干的？不是我啊，是你带我来吃啊。哎呀，这大绿牌首当其冲就是双人齐啃，轻松脱骨了，油滋滋的，胃口大开，像是吃了开胃剂。大哥被折服，大力士登场，迅速恢复一下体力，就可想蒜味真足，津津有味。下面请收看2只野兽的斗争，鲜冷请便宜，膳食纤维直接拉满。自己吃啊！你还别说，还挺香的。洋葱酱换口味，香迷糊了。最后一块，仪式感拉满。有了美乃滋的加入，
犹如如虎添翼了，看得我口水直流，处理干干净净。老板没吃饱，那怎么办？这个清空了，真没有啊？真没了。明天还能来吗？明天来的话，我们要多准备一点。老板多少钱？一共是5575，开店以来从来没看到过这么能。那给你们打个85折吧，库存都给我们清空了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谢谢老板。付款成功。